来了吗？耽误时间太久了，我说让给你，我说我刚才已经吃进去了，我感觉我不能再收了，一会儿收的都给你打滑了。就是那个芦苇荡是吧？都是让它上去，然后轻轻让它掉下来。哦，原地掉下来就好。对，对。所有的芦苇都这样收下来，你肯定有这种鱼。哦，操，快了，咬了，王一博，我心脏快跳出来了。下来就咬了是吗？咬了，我打早了。啊，是吧？没事，咱们刚刚开始。估计是受惊了，整个塘再也没口了。要有说开车去下一个给我们预留。